一个思念美地，仰望故乡的月，听着圣经故事，用生命见证结出人生甘甜。欢迎收听喜悦姐姐讲故事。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你收听由真耶稣教会所制播的厝边隔壁。大家好，我是你的好朋友希悦。每一个人为着明仔载更加好，更加有保障，经常做了真济选择，但是不如意的这代志则被到，人常常活伫一个无确定的变数当中，都好亲像全球人打伫新冠肺炎的疫情。每一个人拢必须爱去承受一个未知的恐惧。今日希望要跟所有听众朋友分享的是真耶稣教会花莲教会林恩地长老的生命见证。在2020年，林恩地长老同款面对一只真歹的病毒侵袭着伊的细胞，情形相当的危急，一时当中嘛查不出什么款的病因。主耶稣安那拯救伊的生命，因一个血又搁如何经过苦难的这煎熬？咱即马就做伙来分享这段面对病毒的生命故事。去年的开始。2020年5月19号，林长老甲伊好好同事总会用了一天的时间，将真济年来开了真济礼拜，才来完成的手术来拆掉。到了下晡3点多拆完了后，伊完全拢无力了，流着汗坐伫椅头顶悬来吹到电风，无伫卡这个时阵已经挂掉了，但是家己却完全拢唔知影。当天暗时，又搁照常来参加诗班，就伫练习的这当中，收到大姊的简讯，甲讲妈妈因为肺炎来引起白血球伤过头悬，必须爱送到台北来就医，请伊带倒。看到这个消息，心情相当的唔好。电完事了后，就伊着手机来联络，来询问讲迄个情形如何。段子讲，原本是伫台东马街病院来就医，知影讲是肺炎甲到白血球伤过头悬，大兄就考虑讲送往花莲主治病院，但是想到讲伊甲伊太太拢伫上班，照顾顶悬比较较无方便，想到讲家人有较济兄弟姊妹会讲轮流来照顾，所以呢，因就想好势，到了台北了后，直接带到家人海军病院，结果妈妈到回两机的这时阵已经无法度徛了，是坐伫轮椅顶悬，互因行一条，只好赶紧送到上近的三军总病院来急诊。感谢神，一切拢真顺利，就接受了所有的检查。但是也阁有拜过伊照常来上班，甲到聚会。但是人伫花莲，伊心肝头拢真挂念着伊的妈妈。伫拜过这时阵，接到因小妹的这电话，伊讲这几天家人兄弟姊妹拢已经轮流来照顾了。问长老讲会当利用到这个假日，无影响上班的这时间，到台北来照顾。伊就马上来答应。迄个时阵，伊的身体状况已经有卡烧了，伊无注意到身体已经无爽快了。第2月22号，这个是6点半左右，伊就叫伊的太太送伊到车站。伊的太太佫提醒伊讲爱早外套，会当伫病院抑佫车顶来穿。但是当时伊真铁气，讲迄个天气遐尔好，就坚持讲来炸一领小背心，
但是一周火车就后悔了，因为车顶的冷气相当的寒。伫9点外到了台北的上山火车站，这就这个客停车就前往三军总病院。伊看到妈妈真好，也个大家拢有讲有笑，都真安心了。中昼的时阵，爸爸因等到家人正兵到回来聚会，病院内底敢若剩落来伊甲伊的妈妈。伫休困甲开讲当中，有当时听到妈妈咧咳嗽的声音，并且就在迄个下晡，伊规身躯拢皮皮喘，感觉讲是毋是病院的冷气伤过头强啊？伊就甲妈妈讲，我用轮椅送你到外口来行行。妈妈就安尼甲伊去外口来行行，就安尼过了一个下晡，林长老的这个身体就感觉较好啊。但是到了大概暗时9点的时阵，伊表姐一家过来探访，炸了这个奶子也个榴莲，因为长老对到榴莲相当的无兴趣。妈妈当时阁未当食。但是迄个榴莲的味实在互迄个医护人员入来时阵，拢甲伊问讲：啊，恁是毋是咧食榴莲？就安尼，长老就开始来找这个塑胶袋啊，用到塑胶袋啊，一层搁一层来包着迄个榴莲，但是迄个味也搁是走袂去。就安尼，长老就甲伊无介意的这个味来做伙，规暗拢无困。5月23号，这个是拢无代志。到了下晡的这时阵，迄个胃寒的感觉过来了。原本拍算搁加昨昏同款去外口行行，但是偏偏搁落着蒙蒙啊雨，伊只好坐伫椅头啊，等伊的大姊来交班。下晡5点外的时阵，大姊因就来了，大姊夫就用这个车甲伊载到上山火车站。这周火车，伊的身躯佫感觉佫较冷咯，就安尼一直寒，一直寒，寒到花莲。伊的太太到了火车站了后来接伊头一句话就是讲我做寒。火车顶的这冷气伤过头强啊！伊就等到厝诶，先洗身躯，然后佫啉落来真大量的温开水，到尾伊就困去啊。暗时11点外的时阵，伊规身躯拢穿迄个冷汗，迄个衫裤也个棉袖被拢湿了，都换了一领衫，就继续困到透早。5月24號，這個是伊照常上班，暗時照常來參加聚會。5月25號，日是照常上班，下班了後，迄個身軀就開始感覺無爽快，淡薄即咳嗽。原本家庭聚會早間的分享是伊做主領，但是伊身體無爽快，就請陽光兄弟來代替伊。第5月26號，迄個當天伊學校補課。就甲學校來請假，這個時伊就到病院來看耳鼻喉科迄個門診，醫生趕快用到一般的感冒症頭互伊藥啊，但是規工伊感覺還可以，暗時佫參加詩班的練習。5月27號，這個時伊嘛照常上班，暗時照常參加聚會。做完會了後，伊回到厝誒，伊的太太感覺講伊的面色看起來真烏。伊講因為上課地點攏佇操場，應該是去互拍烏啦。也毋過伊的太太感覺毋是拍烏，佫找到伊的查某囝做伙來參詳。伊感覺講是毋是愛來看醫生？但是伫5月28號，這個時伊上班的時陣，迄個身軀也佫感覺講真無爽快，迄個呼吸感覺真喘。等到厝誒，伊先洗身軀用餐，倒下就困去啊。但又伫7點20分的時陣起來，穿衫前往教會，但是這個時陣已經喘甲真厲害，心跳佫跳甲真緊。
好亲像拄啊走完100公尺的这个船，伊只好赶紧掉头迄个乌多摆方向来转向主治病院的急诊室。伊就向医护人员讲，伊的呼吸真喘，心跳嘛真紧。医生就马上予伊坐着这个轮椅来照 X 光。照完了后，伊听候的期间伊就打电话予伊的太太来说明着伊的情形。无偌久，伊的太太就到了。了后，这个急诊室的医生就叫伊倒伫眠床的来检查出讲这个血液氧气不足，就马上予伊鼻管来吸这个酸素。这个时阵，伊的身体就慢慢来好转了。伊就开始来烦恼讲，明仔拜六要领会，短这时间要找什么人来代替咧？伊只好来求助谢汉清传道，并且甲伊讲，伊即马伫急诊室诶，将近10点这时阵，这个谢传道伊就进到急诊室来看伊，并且甲伊讲，领会人员已经安排好势了。5月29号，这个是10点半，佮照一个这个 X 光，佮细部，伊就发现讲有一大片的这乌影。医生甲讲必须爱带院，但是一直到中昼才耽误迄个病房。就在这个同时，伊的太太就联络伫台北的哥哥甲姐姐，讲这个情形，并且来拜托因来带到。当因知影了后，便改变了原本下晡自然会要到三军总病院来看妈妈这计划。第5月30号半暝1点外，因就来到了。大兄就接受了伊的太太来照顾伊。这个有姐夫就伫厝来休困。迄一天这个时，真侪兄弟姊妹嘛拢到病院来探望伊、关心伊，伊就感动诶。祈祷了后，伊想要来休困，但是感觉迄个氧气无够，已经开到上大，阁嫌无够，就安尼一直来更换呼吸的器材。到了最后，就用迄个全罩式的呼吸器来勉强有较好淡薄啊。这个时阵，医生都已经来讨论讲，是不是爱将伊送到加护病房？伊就来问伊太太这意见，伊的太太就来对伊讲，爱到加护病房来接受更较好的治疗，甲到照顾。长老就点头讲会使，因为伊相信神会当施恩来带领，嘛会赐智慧甲能力予医生。准备到加护病房的运送过程当中，因为去弄掉，将这酸素的管给弄断去了，迄个血氧就开始好亲像迄个坐溜滑梯共款，为90开始来下降，感觉偌济伊都唔知，只感觉讲用要袂喘气了。迄个时阵已经就要无意识。进到加护病房，敢若听到紧注麻药啊，有顶静这呼吸器爱插管等等这乐器，了后遇到昏迷无意识了。做了什么款的急救，伊完全唔知影。过来，迄个急救的过程，只有伊的太太赖慧英长老娘知影。一天透早的时阵，我祈祷我的心，我的主，我感谢你，呼噜你，荣耀你，每一天透早的时，我祈祷我的心，恳求你看顾我一天的生活。
因为你是我的主，每一天黑暗的时阵，我祈祷我的心，感谢你赐予我一天的平安。每一天黑暗的时，我感谢我的心，恳求你搁赐予我几夜的好眠。伊的太太赖慧英长老娘来做见证讲，伊的翁婿伫5月28號暗時伫急診室來照 X 光，迄個時陣細胞抑閣相當的清楚。5月29號早起時10點外閣照 X 光，迄個時陣細胞已經有一大片烏影了。醫生講，這隻病毒會甲人講是真歹，將規個細胞攏用歹去啊。醫生原本打算要留意來觀察一個暗暝，若無什款的問題，就會當互因來出院。這兩句會當講是無可能咯，然後就一直等到中晝才有病亡。5月30號到佇普通病房的第二天，嘛是準備進到加護病房的第一天。這是9點外，醫生來病房解釋講，這個病情叫做非典型間質性肺炎，迄個情形相當的危急。這個時陣嘛無法度查出什麼款的病因，必須按先用藥互伊送上來治療。較過來講，為氧氣鼻管開始，然後換迄個氧氣面罩。若講不足，就愛請呼吸的這個治療師，佮換迄個呼吸器。若個不再袂用的，就要到加護病房來插管。醫生講，伊嘛無希望到這個地步。到了下晡2點外，住院的總醫師就叫伊太太到病房外口，向伊來解釋翁婿這個病情相當的危險，必須要馬上送到加護病房來插管。因為考慮講這個太太也個少年，所以病院這方面一定會全力來搶救。假使講插管若袂用的，佫要用上這個葉克膜來挽救伊個翁婿性命。病院當時嘛開了這個病危通知單，甲到加護病房的董醫師。迄個時陣，賴慧英長老娘伊當下就大聲來痛哭了。迄個病情乃會變作這麼嚴重，一時間伊嘛無法度來接受，但是也閣是愛接受醫生的這個建議，求主耶穌會當來幫助。經論到這個毋甘，心中一直來念着哈利路亞，伊就堅強甲站起來。用伊翁婿來說明講，愛到醫療設備較齊全的這加護病房來治療。伊嘛甘心將這一切來交託予主耶穌。但是伊太太來回應長老娘講，伊迄個時陣相當的毋甘，迄個心真痛，而且迄個手嘛用到皮皮擦來收所有這物件。佇鎮上，翁婿到加護病房的這時陣，佫發生了相當大的烏龍事件吼。毋知影講是氧氣管來落去，也是講這個氧氣筒無了這個上鎖啊。伊就目睭緊緊看到迄個血氧濃度呢，就一直落，為90、89、88安尼一路一直落。伊迄個當時抑個想要真想起來嘛吼，恁是安怎來準備的？但是感謝主，拄啊好已經來到加護病房的這個門卡口。迄個時陣，伊一個人都徛佇加護病房的這個門卡口，想到翁婿佇內底插管，伊會當講是相當的痛心。
后来伊的爸爸妈妈也个兄弟姊妹拢来了，大家拢做伙来祈祷。同时，伫教会嘛有真侪兄弟姊妹伫会堂来帮助祈祷。即马甲回想起来，当时红西这病情已经遐尔严重啊，会当讲是规个细胞拢无功能。好佳在神马上赐即个医生智慧，互伊量早会当进入到家护病房。若是讲佫拖一寡时间，迄个病情可能是相当的不乐观。感谢主，互伊会当在迄个当时看到神的爱。当天暗时，伊感受到兄弟姊妹的爱心，大家自告奋勇来拜班，守护伫家护病房外口，为暗时6点一直到过顶天的早起时6点，互伊会当讲看到神藉到兄弟姊妹的爱心，互伊更加坚定来活靠主。伫第一届迄阵来进入到家护病房的时阵，伊看到病床顶悬的这红晒，因为主定前坐来昏迷不起，喙个佫感到真歹看的插管，甲到呼吸器，也佫有鼻管、流管、静脉管一大堆的这管线。伊看了相当的毋甘，伊敢若会当望着伊来祈求神的这帮助。5月31号，家护病房第2天，医生讲这个病情永远查不出来，这当用到乱枪打鸟这方式来治疗，看红西对到做一款的这药物有反应有效果。伊听到心肝头做绝望的，迄个时阵想，红西已经病到这么严重，若是会当好起来，有影是神力。6月7日，家护病房第3天，医生讲伊红西上肺叶治疗已经有进步了，伊听了相当的欢喜。下晡迄个病情，佫比透早时阵佫较好。医生讲前几天就好亲像迄个回卵机落落去共款，即马是回卵机要起飞了。感谢神，神垂听到伊的祈祷，伊嘛看到迄个神力了。6月7日，家护病房第4天情形比昨昏佫较好。这一天是第2届参加教会的早祷会，看到无同款的华人教会，大家兄弟姊妹这样迫切来祈祷，伊心肝头相当的感动。伫祈祷当中，伊嘛向神来讲：神啊，你互我的十字架作重的作重，我都要担袂起了。主啊，你赶紧甲我斗3工，你是全能万能的神，请你赦免阮的过犯。祈祷结束了后，伊感受到一股的力量，好亲像主耶稣亲身来安慰伊共款，互伊拢袂惊咯，对着神的医治佫较有信心。6月7日，家护病房第5天，早起时卢基来办讲，伊去看红西时阵。红西第一句话都是真大声来讲，我要放屎。迄个时阵就是红西神经错乱去。过几分钟，伊向护士来纠正，确实是要放屎无毋对。伊心肝头相当的感谢神的恩典，因为红西的这肠仔胃系统已经来恢复了。伫红西清气程度大约6-7成，伊第一句话就讲：我做烦恼学生啊，后礼拜伊要考试的这代志。并且伊个用手来写到讲要联络某某教官，迄个时阵伊心肝头就来想讲，你已经病甲安尼啊，也搁咧烦恼学校的这代志。6月7日，家护病房第6天，这时应该是爱转去普通病房，但是看到医生真严肃的这表情，甲伊讲。红西两边迄个肺叶有积水的这个问题，可能情形有2种。第一种就是这一次来感染了，第2种呢，就是头前迄个积水完全还未脱水。
伊再一次陷入去这痛苦当中。伊护林员将伊翁婿赶紧为家护病房塞到放射室来做电脑断层的摄影。回来了后，阁抽两边的热膜积水，伊的希望阁落空了。迄个时阵，伊规身躯拢感觉足冰冷的，好亲像是要发烧共款。伊再一次来呼求主，主啊，是我欢喜伤过头早吗？也是你的管教，求你来赦免。伊再一次真沉痛来跪落去，来求告神，用心来调整家己。承认主是无所不能，会当掌管万有，至高无上的这神。调呢不断的祈祷，到了暗暝，伊个失眠了。那个七个家护病房第7天，伊拖着叮当的这脚步，再一次行入去家护病房，看到辛苦的这爸爸妈妈这几天一直陪着伊，迄个年老的身影，互伊感觉相当的不忍。伫10点外的时阵，医生甲伊讲会当出家护病房了，因为你翁婿一直吵着讲要出这个家护病房，咱来试看卖。这个赖慧英长老娘想想嘛是对，昨暗翁婿应该是真艰苦，因为伊是家护病房内底上清醒的这个病人，因此伊就踏着轻快这个脚步进入到家护病房，甲伊翁婿讲这个好消息，并且念到诗篇第23篇，互翁婿来听，翁婿听了就流着感动的这个目屎。伫家护病房，逐天有2届面会的这时间，早起是10点半到下晡6点，每到面会的这时间，拢客观了真侪关心的兄弟姊妹。四川岛大家拢带领着兄弟姊妹来关心。病房内底主治志工也个护士，拢感觉咱的教会爱心真大。另外，教会这祈祷团契嘛，因此来建立了。所以看到大家会当倚靠主，必切来祈祷迄个心，满心都感谢主耶稣的大名。6月5号开始就转到普通病房，期间嘛发生了2大插曲。一个是翁婿突然间来胃寒，伊就烦恼讲是毋是再一次来复发了。感谢神无引起这个发烧。搁再一次是医生甲讲，翁婿伫6月测试的这个痰当中有检验出一款的这个肠癌病毒，必须爱隔离。迄个下暗又搁开始来困袂去了。后来是虚惊一场，主治医生就甲解释讲，这是家护病房内底上定定看到这个病毒，叫因免烦恼。6月14号早起时出院，就回到厝了。伫出院的这疗养2礼拜当中，有2届爱到病院来回诊，并且照到 X 光，还个抽血。伫上尾一届回诊的时阵，医生讲医疗团队有将伊翁婿这个病例，也个检验报告为头，搁再来研究。为住院开始，就来怀疑各种的流感，到检验是毋是得到退伍军人的这镜头。但是拢已经排除掉了，实在是查不出什么款这个病毒来引起的，因此无法度向因来说明是什么款的原因来致使到讲这么严重。这当讲好就好啊，嘛免搁再来回诊了。这一路行来，就好亲像诗篇23篇所讲的，主耶稣对我这么好，我这么无好，但是神也个是这么疼惜我。
这点点滴滴的这稳定，有影是感谢再感谢，感谢所有兄弟姊妹的爱心，做伫我。还有伊红色，甲到厝内底人的身上，愿主要所祝福和所有的兄弟姊妹，并且互因会当做伙继续为教会的福音事工来打拼，嘛愿一切的荣耀颂赞，拢归乎救主耶稣基督，一直到永远。阿们。感谢主，主是听人祈祷的主，是好怜悯，是因好哀求的人的神。伫家好病房，当伊有意识的时阵，伊就不断流目屎向神来祈求。若是讲伊是一个无路用的这器皿，也个会当用的这所在，求主耶稣将伊的性命留落来吧。就好亲像雅各书4章14、19、15节讲，其实明仔如何，恁也个唔知影。恁的生命是安那的？恁原本是一片的云雾，出现少的这时阵都无看见咯。恁只干那会当讲，主若愿意，阮就会当活着，会当做这个代志，或者做迄个代志。主耶稣真正怜悯我、爱我。留着我的这生命，阁继续为主所用，为教会甲到兄弟姊妹来做服侍这工作。会记当伊登到普通病房这时阵，余欣婷姊妹伊就带了音响，还有 CD 片来看伊。有一条诗歌会当代表到伊对神的这心情。这条诗歌是安尼唱的。有一位爱我的这天父，伊永远拢无放弃我，伊的爱同在，互我更较完全。我深深知影伊顾念着我，我知影伊顾念着我。伫我真侪危险的这时刻，伫流目屎的这过程，你永远无离开，或者是放弃我。我深深知影你顾念着我，我知影你顾念着我，去引我来打进你的心。将我揽在你的怀抱内底，我爱你，我的天父，你是我的一切。主耶稣真正爱我，所以我会更加珍惜主耶稣所赏赐我的所有之一切。我嘛会尽我这力量来报答主耶稣对我的爱，愿一切颂赞、荣耀拢归乎耶稣基督，一直到永远。阿门。以上是咱今年所教会花莲教会林荫地长岛的这生命见证，有喜欢用台语念互咱所有听众朋友来听。咱拢知影，天有不测风云，草仔机嘛会见到人。伫人生的路途当中，咱拢会面对病痛、困苦、软弱，还有无助之时阵。可惜人的帮助到底是有限的，真侪时阵人其实是无能为力的。听完林荫地长岛的生命见证，你是毋是甲喜悦同款明白？神是咱的避难所，是咱的力量，是咱伫患难当中随时的帮助。面对疫情的冲击，面对苦难的煎熬，咱多多仰望神，倚靠神，神的确甲咱同在，赏赐咱料想未到的平安。今日这部技术进行，希望有缘要邀请到咱亲爱听众朋友来向到咱天顶的真神献上咱的祈祷甲到感谢。奉主耶稣圣名祈祷，亲爱主耶稣基督，阮感谢学到你的恩典。虽然你是看不到的灵，但是你却将你的圣灵赐予祈求你的人，会当来体验到你。今日阮得到圣灵，阮知影你的灵住伫阮的心头，
互阮来明白一切的真理，好好来认捌你是阮天顶的老爸，嘛互阮来知影圣灵要来帮助阮，为着阮的软弱来代祷，嘛互阮的心灵内底力量会当刚强起来，来面对着所有的这困难。最后，我们将一切恶乐、荣耀、颂赞，拢归乎你的圣名，嘛愿喜乐、平安、福气，拢归到喜爱你救恩的听众朋友。哈利路亚，阿门。各位亲爱好朋友，时间过了真紧，咱的节目嘛将近尾声了。如果你若介意今仔日的节目内容，想要查考更较侪道理，欢迎好朋友来到真耶稣教会参加安教日的聚会。订阅阮的节目，留话给阮，甲阮分享你听完节目的感想。嘛，希望好朋友会当分享给你身躯边的人。感谢你的收听，厝边隔壁大家好的节目，我是希望咱后一回再会，平安。